一、睡觉打呼噜是一种极为普遍的睡眠现象，困扰着众多人。据统计，30岁以上人群中，30%的人会打呼噜；40岁以上人群，这一比例上升至40%。到了65岁以后，更是有50%的人无鼾不眠。不仅成年人，一些小朋友也会出现打鼾的症状，甚至会出现打鼾、憋气、张口呼吸的情况。这不仅影响小朋友的身体健康，也让很多家长为孩子的睡眠担忧。打呼噜现象如此普遍，但人们往往对其产生的原因并不十分清楚。其实，睡觉打呼噜的原因较为复杂，既有直接原因，也有间接因素。直接原因方面，可能是由于先天性下颌骨后缩或发育畸形，导致气道结构异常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此外，舌体肥大、悬雍垂低垂、鼻息肉、慢性鼻炎等疾病也会影响气道的通畅性，引发打呼噜现象。还有一种情况是姿势原因，如果睡觉采用仰卧位，可能会因为舌根后坠导致气道狭窄，进而引起打呼噜。间接因素也不容忽视，打呼噜与性别、肥胖、遗传、年龄等因素密切相关。一般来说，肥胖男性在年龄较大时更容易发生睡觉打呼噜的现象，这是因为肥胖患者颈部脂肪堆积，会引起呼吸道狭窄，导致打呼噜。在甲状腺功能减退或者饮酒、服用安眠药后，人体的生理状态发生改变，也更容易发生打呼噜现象。需要强调的是，打呼噜并非小事，尤其是出现了缺氧及心脑血管疾病的患者，打呼噜可能会引起心律失常、肺动脉高压、左心衰竭等严重的并发症。因此，一旦出现打呼噜症状，患者应前往专业医院进行合理治疗，不可掉以轻心。二、打呼噜的直接原因：一、生理结构异常。先天性下颌骨后缩或发育畸形是引起打呼噜的一个重要原因。严重的下颌后缩畸形会带来诸多不良后果，不仅影响美观，还会影响牙齿的正常咬合，进而影响咀嚼功能，可能导致患者进食慢、身材消瘦等问题。而且，后缩的下巴会压迫气道，影响呼吸，可出现打鼾等症状，同时也会对患者心理产生巨大的压力。对于下巴后缩导致打呼噜的情况，可以通过佩戴口内装置，于睡眠时佩戴特定的口内装置，将下颌向前牵拉，以扩大舌根后气道。也可以做口腔锻炼，经常做些唇肌运动、口腔张合运动等，增强下巴和颈部肌肉的力量。对于下巴后缩比较严重的患者，还可以考虑手术矫正。手术矫正分为自体软骨移植和人工假体植入2种方法，具体选择需根据病情和患者需求决定。舌体肥大也是常见的引起打呼噜的生理结构异常之一，一部分胖人会有舌体肥大的情况，睡觉时会发生舌体后坠，导致咽腔狭窄，出现呼吸不畅、打呼噜的情形。悬雍垂低垂同样会影响气道通畅，引发打呼噜现象。鼻息肉、慢性鼻炎等疾病会造成鼻部狭窄，从而堵塞气流，例如鼻中隔偏曲、鼻息肉引起鼻部狭窄，以及下鼻甲肥厚、鼻腔里面出现息肉或者是肿瘤等情况，都会引起气道出现狭窄，进而导致打呼噜。二、姿势因素。仰卧位睡觉时，舌根后坠可能导致气道狭窄，从而引起打呼噜。具体来说，睡眠时软腭和咽部肌肉松弛塌陷，阻塞呼吸道，此可为单纯打鼾，也可以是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需要通过睡眠呼吸监测检查来鉴别。鼾声是呼吸时产生的振动声，咽部肌肉张力会随着年龄增长不同程度下降。仰卧睡觉时，因为重力的作用，松弛的软腭会在咽后壁上贴着，阻塞到呼吸道，产生振动感，发出鼾声。在侧卧的时候，软腭离开咽喉壁，呼吸道会打开，鼾声会明显减轻或消失。若打鼾比较严重，有呼吸暂停的表现，每次超过10秒钟，晚上睡眠多次出现呼吸暂停，临床上也被称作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，这时就需要尽快到医院检查并治疗。如出现平躺打呼噜发作频繁，并有呼吸暂停甚至中途憋醒的症状时，应及时到医院就诊，防止意外发生。人群当中，部分人在平躺睡觉时会出现明显的打呼噜症状，也称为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此种情况与此类人群舌根高耸、肥胖有关，因此这种情况在平躺时舌根高耸后坠，引起咽后壁与舌根相贴，导致咽入口咽门狭窄，继而引起呼吸不畅、气流阻塞、吸气性呼吸困难，即会出现打呼噜、呼吸暂停的症状。所以此类人群睡觉时应尽量侧身睡眠，同时积极控制体重，必要时可在全麻下行咽门扩大成形术及舌根等离子消融术，必要时需辅助简易呼吸机辅助呼吸，以防止打鼾继发引起的高血压及心功能不全等。三、打呼噜的间接因素。一、性别、年龄与肥胖。一般来说，肥胖男性在年龄较大时更容易出现睡觉打呼噜的现象，这主要是因为肥胖患者颈部脂肪堆积，使得呼吸道变得狭窄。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人体的各项生理机能会逐渐下降，肌肉也会变得松弛，这进一步加重了呼吸道狭窄的程度。例如，40岁的男性如果身体肥胖，
那么他睡觉打呼噜的可能性就会比年轻且体型正常的男性高很多。肥胖的中年人易打鼾，一方面是因为脂肪在气道周围的组织堆积，加剧了气道阻塞；另一方面，入睡时肌肉松弛，肥胖者脖子周围脂肪组织堆积会使喉部肌肉更加松弛，空气流过喉咙时更容易发生震动，从而引起打鼾。同时，肥胖还可能导致口咽部黏膜下的脂肪沉积变厚，进一步阻碍气流通过，出现打呼噜的情况。2、遗传因素，打呼噜是可能遗传的。打鼾严重的病人需要到医院查明原因，如肥胖、小下颌等都具有遗传性，这些问题导致的打鼾也随之有遗传性。打鼾有家族史，父辈中有打鼾者，其子代更容易出现打鼾的症状。遗传因素在打呼噜的病因中起着非常重要的作用，因为引起打呼噜的危险因素具有遗传性。常见的危险因素有肥胖、上气道附近的气道软组织分布、颌面结构和呼吸控制功能等等，这些都具有一定的遗传性。人的咽部有一些可以开大咽腔的肌肉，这些肌肉的收缩对避免打呼噜能起到非常关键的作用。遗传因素对这些上气道扩张肌活动的调节是有影响的，同时脸型也会遗传，像小颌畸形就容易引起打呼噜的情况。3、不良生活习惯，吸烟、喝酒等不良生活习惯会增加打呼噜的风险。吸烟可能会对呼吸道产生刺激，使呼吸道黏膜受损，导致呼吸道狭窄，而长期大量饮酒会抑制大脑的呼吸调节功能，导致舌和咽喉部的肌肉过于松弛，阻塞部分气流，出现打呼噜的情况。例如，一些人在饮酒后睡觉，打呼噜的现象会明显加重。此外，不良的生活习惯还包括长时间熬夜、过度劳累、饮食过饱等，这些都可能导致打呼噜。如过度劳累后睡觉时，身体处于较深的睡眠状态，肌肉张力降低，身体肌肉更容易发生塌陷，此时容易出现气道的狭窄，因而会出现打鼾的症状。4、过度疲劳，过度疲劳是引起晚上睡觉打呼噜的一个因素，但通常不常发生。过度疲劳容易打鼾，可能是因为舌根后坠、气道堵塞性疾病、正常情况等。过度疲劳睡眠时肌肉松弛，容易引发咽腔通气狭窄，还有一定可能会出现舌根后坠，使患者在睡眠时容易打鼾。如果睡眠姿势一直不变，如长时间平卧位睡觉，也容易引起或者加重打鼾。若既往合并有鼻中隔偏移、鼻息肉、慢性鼻炎、扁桃体肥大、腺样体肥大、舌体肥厚等气道堵塞性疾病，会使患者在过度疲劳时容易打鼾。若睡眠深度加重、肌肉松弛，更容易导致或加重打鼾症状。过度疲劳睡觉后，由于迷走神经兴奋，引起支气管平滑肌收缩，从而容易出现打鼾的症状。另外，过度疲劳后睡觉时，身体处于一个较深的睡眠状态，此时由于过度疲劳造成肌肉张力降低，身体肌肉更容易发生塌陷，此时容易出现气道的狭窄，因而会出现打鼾的症状。5、疾病及药物影响，甲状腺功能减退，饮酒、服用安眠药后更容易发生打呼噜现象。某些疾病如鼻息肉、扁桃体腺样体肥大等也会导致打呼噜。甲状腺功能减退会使人体的生理状态发生改变，导致肌肉松弛，从而增加打呼噜的风险。饮酒和服用安眠药会使喉部肌肉松弛，引起打鼾。鼻息肉、鼻甲肥大、鼻中隔偏曲等鼻部疾病可导致鼻腔阻塞，使患者出现张口呼吸，从而引起睡觉打呼噜。扁桃体肥大、舌体肥大等咽部疾病会导致口咽鼻咽部气道变窄，当气流通过时，会造成软组织振动塌陷，导致打呼噜。如果出现打呼噜症状，建议医院就诊，查明病因，对应治疗。4、打呼噜可能引发的并发症，打呼噜可能会引起心律失常、肺动脉高压、左心衰竭等严重的并发症，应引起重视。1、心律失常，打呼噜与心律失常有着密切的关系。一方面，严重打呼噜时，呼吸反复停止，造成血液中氧气含量显著减少，引起全身组织细胞缺氧。组织缺氧后，身体最直接的变化是血液中的氧气搬运工，红细胞的数量明显增加。血管里的红细胞如同道路上的车辆一样，车辆多了，道路就容易堵塞，血管里面也一样。另外，频繁缺氧也会导致血管壁损伤，增加血栓形成的风险，引发心肌梗死。心肌梗死的发生与心律失常密切相关，打呼噜可能导致心律失常，如心房颤动等。这些心律失常会影响心脏的正常节律，增加心脏负担，进而增加心肌梗死的风险。另一方面，打呼噜时会出现反复的低氧血症和高碳酸血症，激活了化学感受器和交感神经，使儿茶酚胺释放增加。在长期儿茶酚胺的作用下，血管平滑肌发生重构和肥厚，中枢神经系统缺氧可致交感神经兴奋，释放肾上腺素等生药物质，周围血管收缩，可使血压上升。低氧刺激中枢神经系统，使病人憋醒，然后又恢复正常，如此反复憋醒，一夜发生数十次以上，导致睡眠质量低下，机体得不到休息，可致血压升高，而血压升高也是心律失常的一个重要危险因素。2、肺动脉高压，打呼噜可能会引发肺动脉高压。引起肺动脉高压的病因非常复杂，其中肥胖、夜间睡眠呼吸障碍、
打呼噜等因素会出现缺血、缺氧，长期的慢性缺氧也会导致继发性肺动脉高压。严重打呼噜时，呼吸反复停止，造成血液中氧气含量显著减少，引起全身组织细胞缺氧。低氧所致的肺血管收缩是肺动脉高压的主要病理基础。另外，伴发于呼吸暂停的胸内压改变、坏动眼睡眠时相中交感神经的兴奋、肺血流的影响都导致肺动脉高压。3. 左心衰竭，打呼噜可能会引起左心衰竭。打呼噜时会出现反复的低氧血症和高碳酸血症，激活了化学感受器和交感神经，使儿茶酚胺释放增加。在长期儿茶酚胺的作用下，血管平滑肌发生重构和肥厚，中枢神经系统缺氧可致交感神经兴奋，释放肾上腺素等生压物质，周围血管收缩，可使血压上升。血压升高会增加心脏的后负荷，长期作用下会导致左心衰竭。此外，打呼噜引起的肺动脉高压也会加重右心负担，进而影响左心功能，导致左心衰竭。综上所述，打呼噜可能会引起心律失常、肺动脉高压、左心衰竭等严重的并发症，应引起重视。如果出现打呼噜症状，患者应前往专业医院进行合理治疗，不可掉以轻心。5. 不同病因打呼噜的临床表现及应对方法。1. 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，简述表现为睡眠状态下反复发生上气道完全或部分阻塞，导致睡眠打鼾、呼吸暂停等，易合并心脑血管疾病，需进行睡眠呼吸监测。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是一种较为严重的打呼噜情况，患者在睡眠时会反复出现上气道完全或部分阻塞，主要症状包括打鼾，鼾声通常响亮且不规则，时而间断。在睡眠过程中会发生呼吸暂停，严重的患者常常夜间出现憋气，甚至突然坐起来，大汗淋漓有濒死感。此外，患者还可能出现夜尿增多、头痛等症状，这主要是由于缺氧导致的，一般早上头痛比较明显，白天则会表现出嗜睡，严重影响日常生活和工作。由于该病症易合并心脑血管疾病，所以需要进行睡眠呼吸监测，以便及时发现问题并采取相应的治疗措施。对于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治疗，可以选择保守治疗和手术治疗。保守治疗包括使用持续正压通气 CPAP 呼吸机，通过在睡眠时向气道内提供持续的正压气流，保持气道通畅，防止呼吸暂停的发生。此外，患者还应养成良好的睡眠习惯，如避免仰卧位睡觉，尽量采用侧卧位，减肥、戒烟限酒等也有助于改善症状。如果保守治疗效果不佳，可以考虑手术治疗，如扼垂扼咽成形术等，通过手术扩大咽腔，改善气道通畅度。2. 单纯肥胖，简述肥胖者咽喉部脂肪沉积过多，减肥后打呼噜症状会明显减轻。肥胖是引起打呼噜的常见原因之一。肥胖者咽喉部脂肪沉积过多，容易导致咽腔狭窄，气流通过时产生震动，从而出现打呼噜的症状。临床上多见鼾症患者是肥胖体型，而且肥胖人群多半都有睡眠打鼾的情况发生。主要原因包括口咽腔狭窄、肥胖人群颚扁桃体肥大、软腭肥厚、咽侧壁肥厚、舌根肥厚、舌根后缩和舌根部淋巴组织增生，容易引起该部位狭窄。喉咽及喉腔狭窄也会加重打鼾。从肥胖因素来看，瘦素的分泌减少导致脂肪代谢障碍，加重患者向心性肥胖和咽部脂肪组织增加，使咽部塌陷性进一步增加。肥胖患者体重大，脂肪组织多，尤其是颈部脂肪堆积，可能会明显加重气道的狭窄，加重气道塌陷的可能性。对于肥胖引起的打呼噜，减肥是关键，加强锻炼，减轻体重可以很好改善打呼噜的症状。通过合理的饮食控制和适量的运动，减少身体脂肪含量，尤其是颈部和咽喉部的脂肪堆积，能够有效扩大咽腔和气道，减轻打呼噜的程度。同时，肥胖者还应养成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如戒烟限酒，避免过度劳累，保持良好的睡眠姿势等。3. 上呼吸道狭窄，简述鼻甲肥大、扁桃体肥大、鼻中隔偏曲等人群易出现上呼吸道狭窄，需手术治疗。上呼吸道狭窄是引起打呼噜的另一个重要原因。鼻甲肥大、扁桃体肥大、鼻中隔偏曲等情况会导致鼻腔或咽腔狭窄，气流通过时受阻，产生震动而引起打呼噜。如果是鼻中隔偏曲引起的打呼噜，可表现为鼻腔堵塞或鼻部分泌物倒流至咽喉时，在气流通过鼻腔、口咽部过程中撞击软腭或咽部分泌物而产生震动声。对于鼻中隔偏曲严重的患者，可能需要进行手术矫正，以恢复鼻腔的正常通气功能。扁桃体肥大也是常见的引起上呼吸道狭窄的原因之一。腺样体肥大时会阻塞气道，从而导致打呼噜。治疗时主要是通过手术切除肥大的扁桃体或腺样体，以保持呼吸道畅通，从而缓解打呼噜症状。鼻甲肥大同样会导致鼻腔狭窄，影响气流通过，可以通过药物治疗缓解鼻腔炎症，减轻鼻甲肿胀。对于严重的鼻甲肥大患者，也可能需要手术治疗，如鼻甲部分切除术等，以扩大鼻腔通气面积。总之，对于上呼吸道狭窄引起的打呼噜，
需要根据具体病因进行针对性的治疗，必要时可选择手术治疗，以改善呼吸道通畅度，减轻打呼噜症状。6、预防打呼噜的方法。打呼噜虽然常见，但通过一些方法可以有效预防。1、积极减肥。肥胖是导致打呼噜的重要因素之一，体内脂肪过多，尤其是颈部脂肪堆积，容易引起呼吸道狭窄。减肥不仅能减轻打呼噜，还能预防阻塞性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。肥胖患者可以通过控制热量摄入，以清淡的素食为主，适量食用瘦肉、鱼类、豆类、牛奶等营养物质丰富的食物，少吃动物内脏、肥肉、腌制品等。同时，增加运动量，参加体育锻炼，如跑步、游泳、瑜伽等，有助于消耗体内多余的脂肪，减轻体重，从而扩大烟腔，防止烟腔脂肪堆积，减少打呼噜的发生。2、加强运动锻炼。体育运动对于预防打呼噜有着重要作用。参加体育锻炼可以减轻工作压力，同时也能增强肌肉力量，改善肺功能，提高自身免疫力。运动还可以疏通呼吸道，减轻鼾症病症。例如，经常进行跑步、游泳、健身操等有氧运动，可以增强心肺功能，提高身体的耐力和抵抗力。此外，运动还可以促进新陈代谢，帮助身体消耗多余的脂肪。对于肥胖患者来说，减肥效果显著，从而降低打呼噜的风险。3、戒烟酒。吸烟和喝酒等不良习惯会增加打呼噜的风险。吸烟可能会对呼吸道产生刺激，使呼吸道黏膜受损，导致呼吸道狭窄；而长期大量饮酒会抑制大脑的呼吸调节功能，导致舌和咽喉部的肌肉过于松弛，阻塞部分气流，出现打呼噜的情况。因此，戒烟限酒对于预防打呼噜非常重要。尽量避免吸烟，减少饮酒的量，保证睡前3小时内不饮酒，以降低打呼噜的发生几率。4、侧身睡眠。在某些情况下，睡眠时侧卧可以避免或减轻睡觉打呼噜的症状。平卧位时，咽部的软组织，比如舌头、软腭、悬雍垂松弛，加上重力作用后缀堵塞呼吸道，呼吸道变窄，容易出现打呼噜。而采用侧卧的姿势，由于局部张力改变，能够减轻甚至避免打呼噜。可以在睡眠时背部备一个小皮球，有助于强制性保持侧卧位睡眠。此外，选择合适高度的枕头也很重要，头部不可过高或者过低，以免影响气道，导致打呼噜。总之，通过积极减肥、加强运动锻炼、戒烟酒、侧身睡眠等方法，可以有效预防打呼噜，提高睡眠质量。